不管特产，人说咱河北没特产，这给我气的。谁说的？找去去。走。凭啥呀？我的啥呢？哎，你快点快点！我也知道了。他姓啥呢？小能？啊，不知道。你认识啊？不认识不认识。哎呀，快走吧，快走吧，咱们快走。哦，哎，你看这个，看这个，这个是我从小喝到大的，逢年过节老妈必备送礼产品。你笑啥呢？我想到开心的事儿了。他笑啥？啊，我不知道，估计是觉得你好看。那行吧，这箱咱就给他吧，咱不要，咱拿这箱吧。哎，可以。哎，过来看着看着，哎，这小岛的特色鳕鱼片啊，还有鱿鱼丝，哎，看着没？小螃蟹，都拿上，都拿上，都拿上。哎，这个，哎，看着怎么了？看着没？咱河北的大黄瓜泥，它多大，嘎嘎甜。多拿点，多拿点。拿呀拿呀！还有咱河北的水蜜桃，你看，哎呀，嫩的比翠花都嫩，是不是？是。哎，想想月饼，这不马上中秋节了吗？再送大家点月饼。这个品牌创立于1988年，有30多年历史了吧？咱大河北的月饼就是好，实惠便宜。多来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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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便宜了。吃完这么多河北特产，咱也得来点科学营养的吧？再来一箱咱大河北的君乐宝酸奶，富含乳酸菌。君乐宝大家都听过吧？咱河北的大企业，好多河北人都是从小喝到大的，主打的就是这个科学营养。哎，给你们买回去慢慢喝呀。好好好。等这些喝完了，我再给大家买。好好好。哎，小姐姐，小姐姐，我觉得你特别有特色，咱们俩合个影呗。哎，行啊。哎呀，行了吗？冰冰，你快点行吗？晚上，快！这咋修掉啊？这个好像得用那个碳酰二胺写。啥是碳酰二胺呢？有？哎，就是那个，